历经20年研发，美海军首款舰载无人加油机 MQ-2V 黄鲷鱼终于迈入量产阶段。这架舰载机将如何改变美国空军乃至世界空中战力格局？不少人听到 MQ-2V 量产的消息，第一想法恐怕都是美军疯了。这玩意儿造价高达2.09亿美元，比 F-35C 都贵不说，还没有对空搜索雷达，驾驶舱里没有飞行员，甚至在立项之初的图纸上连一个武器挂架都没有。其战略定位就是一架纯粹的在天上飞行的煤油运载车。但就是这样一架只有辅助功能的飞机，美国海军为其在采购会议上盖下了价值159亿美元的钢印，后面计划采购76架，准备把这些体型宽大的无人机强行塞进本就拥挤不堪的核动力航母飞行甲板上，花费上百亿美元去造一个只能在天上管加油的无人机，难道航母上的战斗机不能自己飞吗？这个问题恰恰戳中了美国海军过去10几年里的战略痛点。今天我就带各位看看 MQ-2V 是如何把美军航母从反舰弹道导弹的包围圈里拉出来的，并且彻底重塑未来半个世纪全球海空战规则的。冷战结束后的很长一段时间，美国海军的核动力航母习惯了把船开到距离敌国海岸线300-400公里的地方，航母在这个距离下锚，甲板上的战机起飞，扔完炸弹20分钟就能飞回来吃汉堡。但是随着岸基反舰弹道导弹、高超音速滑翔体、长程巡航导弹的发展，这个距离被打破了，从500公里到1000公里，甚至突破了2000公里。敌人的反舰武器越打越远，美国的航母也越开越远。航母安全了，但航母甲板上的战斗机连队却迎来了绝望。美国海军目前绝对的主力 FA-18EF 超级大黄蜂，在挂载标准对地攻击弹药，不进行空中加油的情况下，它的作战半径大约是450海里，也就是约830公里。新一代隐身主力 F-35C 依靠宽大的机翼和机身内部油箱，它的无加油作战半径大约是600海里，也仅有约1100公里。发现问题了吗？航母停在1500公里外，舰载机飞出800到1100公里，油箱里的油就只够返航了，他们连敌人的海岸线都摸不到。耗资1000亿美元打造的航母打击群，因为作战半径的物理限制，实质上变成了一个只能在远海看戏的武装浮岛。这就是美军航母面临的短腿危机。战斗机飞不到，总不能让航母开回去送死。美国空军必须解决空中加油的问题。空军有庞大的 KC-135 和 KC-46 加油机编队，但这些波音客机改装的庞然大物没法在航母上起降，他们只能从陆地机场起飞。如果在浩瀚的太平洋中央作战，陆地机场距离交战区往往有几千公里，空军的加油机飞过来，自己带的油在路上就烧掉了一大半。海军曾经有过自己的舰载加油机，比如 S3 北欧海盗，但这家伙本来就是喷射反潜机，把它当空中加油机使，美军用的哪都不顺心。后面为了缩减后勤维护种类，这款飞机在2009年被全面退役。被逼到墙角的美国海军只能采用一种拆东墙补西墙的战术，伙伴加油。顾名思义，就是让一部分超级大黄蜂战斗机放弃战斗任务，地勤人员拆掉他们机翼下的炸弹和空导弹，给他们挂上5个巨大的副油箱，并在机腹挂上一个软管加油吊舱。这种构型在美军内部被称为50构型。这些造价7-8千万美元的重型双发战斗机变成了纯粹的运油车，他们和执行攻击任务的战机一起从航母上弹射升空，飞到几百公里外，把副油箱里的燃油输送给攻击机，然后自己掉头飞回航母。但是别忘了，超级大黄蜂是双发战斗机，自身油耗极大，它飞去加油空域的路上，自己就要烧掉成吨的燃油，真正能输送给友机的油量少得可怜。走了这么多弯路，美国海军高层终于明白，让战斗机去干运油的活不仅拖垮了火力，更拖垮了财政。他们需要一架专门在航母上起降的省油的飞机，于是黄鲷鱼来袭。时间回到2006年，面对反介入体系的威胁，美国海军启动了一个名叫 UCLASS 的项目，即无人舰载空中监视与打击。军方想要的是一款无尾飞翼布局，具备极高隐身性能，能独立突破敌方严密防空网，并投掷精确制导炸弹的无人轰炸机。诺克公司拿出了 X-47B 验证机，这架飞机在2013年成功在乔治·布什号航母上完成了人类历史上首次无人机自主弹射起飞和拦阻降落。它的气动外形极其科幻，雷达反射面积极小，性能先进。就在所有人都以为航母即将迎来无人隐身轰炸机时代时，五角大楼却爆发了激烈的争吵。战略规划派认为必须坚持 X-47B 的高端路线，航母需要深穿透打击能力，
但舰队指挥官一派却一拍桌子道：“我们的痛点是这些飞机飞不到目标上空，你们造一个隐身无人机，如果不解决加油问题，整个舰队还是只能在防区外看戏。”这场争吵一直持续到了2016年，在预算压力下，海军最终做出了一个决定，终止 UCLASS 项目，将研发方向调整为舰载空中加油系统，核心指标变成了带油，带很多油。波音公司趁机出手，在2018年8月拿出了一个翼身融合、带有微型尾翼的设计方案，并一举赢得了这份价值8.05亿美元的研发合同。军方正式赋予其代号 MQ-25A 黄貂鱼。对于这架飞机，波音没有给它配什么科幻的自适应电循环发动机，它使用的是一台罗尔斯罗伊斯 AE307N 涡扇发动机，核心优势只有一个：省油。美国海军现役的 MQ-4C 海神高空长航时无人机用的也是这款发动机的改进型，零部件通用，极大的降低了后勤维护成本。机身外形虽然不是极致的隐身飞翼，但波音依然为其做了隐身修行处理。机身采用了扁平的翼身融合设计，进气口采用背部齐平式设计，雷达从下方和前方照射时根本扫不到高速旋转的发动机涡轮叶片，这保证了 MQ-25A 在伴随隐身战机机群时不会因为自身的雷达信号过大而暴露整个编队的行踪。根据美军公布的测试资料，当 MQ-25A 在930公里外建起一座空中加油站时，超级大黄蜂的无加油作战半径将瞬间从450海里扩展到了700海里以上。如果是内部载油量更大的 F-35C， 其打击半径将轻松突破1500公里。这意味着美国海军的核动力航母终于可以退回反舰弹道导弹的绝对射程边缘。那些原本被迫挂着副油箱当保姆的战斗机，重新挂上了 GDAM 和反辐射导弹，航母的单波次火力投射密度瞬间恢复了100%。2021年6月，在美国伊利诺伊州的上空，一架 MQ-25T1 测试机放出了加油软管，后方跟进的 FA-18F 战斗机精确地将受油管插入了伞套。在4.5小时的任务中，两架飞机进行了多次对接，输送了325磅燃油。随后 MQ-25 又成功与 E-2D 预警机和 F-35C 完成了对接测试。预警机得到了燃油补充，意味着舰队的雷达预警天眼可以在高空滞留更长的时间。隐身战机得到了燃油补充，意味着他们可以绕更远的防空盲区，从意想不到的角度发起突击。仅仅靠输送燃油， MQ-25A 就盘活了整个航母战斗群的战术棋局。不过，如果你仅仅认为五角大楼花了159亿美元只是为了打造一架单纯的油罐车，那你就低估了美国军工体系的前瞻性。在今年4月举行的美国海空天博览会上，波音公司展示出了 MQ-25A 的最新实物模型。在这架加油机的机翼挂架上，赫然挂载了2枚 AGM-158C LRASM 远程反舰导弹。这一设计细节的曝光，美军差不多明白了未来海战的图景。MQ-25A 绝不仅仅是一个后勤平台，它将成为美军未来无人舰载航空兵力的第一款多用途武装节点。那么它的实战水平到底如何？我将根据现有资料带大家进行一番兵推。在执行对海打击任务时，一架 F-35C 战斗机和2架 MQ-25A 组成编队起飞。F-35C 不挂载任何笨重的外挂武器，保持全隐身状态。2架 MQ-25A 的机翼下挂满了 LRASM 反舰导弹，编队飞抵交战海域边缘。F-35C 足以凭借其强大的 APG-81 相控阵雷达和光电系统，在防区外静默搜索，锁定数百公里外的敌方水面舰队。F-35C 的飞行员通过加密数据链，将目标坐标直接传输给后方的 MQ-25A。MQ-25A 接收到指令后，自动打开导弹保险，投放4枚 LRASM 反舰导弹，随后立刻掉头返航。整个过程中 ，F-35C 没有暴露自己的位置， MQ-25A 也没有进入敌方的防空射程。这种有人机作为大脑，无人机作为武器卡车的协同模式，能够极大降低美军飞行员的伤亡风险。即使一架 MQ-25A 被敌方防空火力击落，美军损失的也仅仅是一台2亿美元的机器，而不是一名耗资千万培养的海军航空兵飞行员。那么飞机造出来了，下一步是如何把它融入航母现有的运作体系？航母飞行甲板大概是这个星球上最危险、最拥挤的作业环境。飞机发动机的轰鸣，高压蒸汽弹射器的运转，随时可能崩断的阻拦索。在这里，地勤人员主要依靠复杂的手势引导飞行员将战机停放到指定位置。但 MQ-25A 没有飞行员，座舱里是一堆电脑主板，他看不懂甲板引导员的手势。对此，波音和美国海军开发了一套独特的甲板操控系统。
MQ-25A 在空中飞行时，由航母舱室内的操作员通过卫星数据链和无线电进行控制。当飞机降落并挂上阻拦索，停在甲板上后，空中控制权随即解除。此时，一名身穿黄马甲的甲板引导员走上前，他的手臂上佩戴着一个特制的控制袖套，手里拿着一个类似游戏手柄的便携式控制终端。引导员通过这个终端直接与 MQ-25A 的地面滑行系统建立近距离加密连接。引导员站在无人机旁边，推动摇杆，像遥控一辆巨大的玩具车一样，指挥这架长达 15.5 米、重10几吨的飞机，精准地绕过停放的 F-35C， 避开地勤人员，将它停靠在加油区或机库升降机上。为了熟练掌握这套前所未有的人机交互流程，美国海军于2022年10月在马里兰州帕图克森特河海军航空站专门成立了第10舰载多用途无人机中队。他们的任务只有一个，那就是专门编写无人机操作手册以及甲板调度规则。通俗来说，他们必须在陆地甲板模型上模拟出所有可能发生的甲板事故，并写下应对代码。这些工作都将帮助美军走在未来海战的前沿。尽管技术验证已经完成，并且通过了里程碑 C 审查，但 MQ-25A 真正形成战斗力还需要经历一段漫长的爬坡期。根据美国海军的预算文件， MQ-25A 达成初始作战能力的时间表已经从原计划的2026年推迟到了2029财年。延后的原因并非无人机本身出现致命技术缺陷，而是波音的生产线调整以及航母本身排气的冲突。想要让 MQ-25A 上舰，航母内部必须加装专门的无人机控制室和相关的数据链天线。这个改装工作只能等航母进入干船坞进行大修时才能进行。原计划今年在罗斯福号上部署，也因为航母大修排气的问题而被迫延后。但3年的延期并没有动摇五角大楼推进该项目的决心。美军给出指标，至少有3架 MQ-25A 配备受过完整训练的操作人员和零备件，能够跟随一艘完全具备操作能力的航空母舰，完成一次完整的海外实战部署。一旦这个节点达成，就意味着美国海军正式走完了无人机上舰的全部物理和软件流程。届时，美国海军这一首款舰载加油无人机将彻底纵横世界。总的来说， MQ-25A 黄鲷鱼的量产绝不仅仅是一款新飞机的服役，它是美国海军向下一个时代迈出的第一步。长期以来，人类海战的核心始终是围绕着如何保护脆弱的人类躯体而展开的。为了让飞行员活下来， MQ-25A 的出现打破了这个固有思路。它用2亿美元的造价换取了航母战斗群在反介入时代的物理生存权，把打击半径向外推了500公里，释放了舰载机联队近1/3的火力投射潜能。不难想象，随着 VUQ-10等无人中队在航母上扎根，甲板地勤人员习惯了与没有驾驶舱的飞机协同作业。未来，无论是挂载空空导弹的中程僚机，还是执行纵深打击的第6代无人战斗机，登上航母的道路已经被这只黄鲷鱼彻底铺平。当航母甲板上弹射起飞的机群中，一半以上的飞机不再有座舱玻璃，而是无数传感器镜头时，真正的无人化海战时代就降临了。美国海军正在走这个时代的前沿。好了，本期关于美军首款舰载无人加油机 MQ-25A 的深度拆解到这就结束了。大家认为，当无人加油机挂载反舰导弹成为常态，未来的海空交战规则又将发生怎样的改变？欢迎在评论区留言讨论，我们下期见。